本来迎接农历春节，花莲县政府23号是举办了记者会，宣告年货大街即将开卖。那么，为了让乡亲安心的采买年节食品，花莲县卫生局是启动了春节应景食品查核抽验专案，来前往传统市场、量贩店、超市、农会等等的地方来抽验香肠、腊肉以及年节食品等等，总共有65件食材，195品项。那么结果都符合了规定，让民众可以安心采买。即将迎接农历新年，花莲县府农业处主办的2024花莲年货大街展售活动也即将于2月3日开卖。为了让乡亲安心采买年节应景食品，花莲县卫生局启动春节应景食品查核抽验专案，针对民众常采购的传统市场、量贩店、生鲜及农会超市等贩售场所，包含香肠、腊肉、蔬果及年节应景零食等，检验包含农药残留、动物用药及食品添加物、防腐剂、甜味剂、漂白剂等，共计65件食材、195项次，结果皆符合规定。卫生局长朱家祥表示，春节期间不论是外购或自主年菜，采买分量不宜过多，保存温度要低于7°C， 剩菜或隔夜菜应彻底加热再吃，并避免复热多次。选购年节食品尽量选择完整包装，注意中文标示、原产地、有效期限等，建议不要购买来路不明食品，并呼吁业者要保存食品购入凭证，供消费者辨识安心选购。卫生局也提醒食品从业人员，及在家中调理食品时，使用干净水源及肥皂彻底洗净双手，如厕后确实洗手，完成清洁手部后再行调理。海鲜及肉类产品应彻底加热，避免生食或食用加热不完全，掌握预防食品中毒5要原则，要洗手，要新鲜，要生熟时分开，要彻底加热，要注意保存温度，使得安心才能健康平安过新年。记者蒋邦彦华联社报道。